12月3号6点10分起跑，再来就是那隔十分钟就是42.195公里是6点10分，再过十分钟就是那个6点20分就是那个21公里起跑，然后它每一段就是差十分钟了，6点半就是那个10公里，再6点40就是3.5公里。那路线哦，跟那个往年有一点不同，因为去年是我们湖尾办那个灯会，湖尾灯会嘛，然后我们就是把那个本来绕到这里的地方绕到那台大那边去，今天因为没有灯会，所以我们又到，因为龙博这里很好看啊，大家都喜欢在里面绕一圈，所以我们又把那个路跑的线路又跑到这边来。第七届湖尾京都马拉松12月3号起跑。哎，慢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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